罗伊特阿雷大马路。我现在搭那个车可以从这里直下去到Altstadt，这一站也是豪邦路，也是历史站。这个城市在第二次世界大战也是被毁了，它有80%，现在大部分都是建筑物，很多是新建的。前面有一个不错的公园。建筑物都是蛮新的。这个是蛮宽的马路。这个站叫做阿列森德。都市景观蛮现代化的，而且它的那个straßen板都很漂亮，外表。再来，这里有一个麦当劳，这里是市中心，这边一个阿雷森德，就是他们大概是最大的购物中心，这里的游客最多。这一个大的建筑物是 Karstadt 百货公司，非常大哦。这里是 Magdeburg， 这里有很多卖花，这个摊贩，这个 Karstadt 非常大。照回去，刚刚是从那一条交叉的大路那边下车。这里就是市中心 Altstadt 老市区，它都是建后再重建的，几乎都被毁了。这里的人的讲话的腔调跟西德也还是有一点不同，有时候我都听不太懂。但是他们的市政就是这样。有很美的黄金的这个，还是以前的国王的样子。这个是用各种豆跟那个红萝卜、猪皮、Kartoffeln 这样。这个摊子我在这边吃，这个1碗2块欧元，蛮好吃的。就在这个市政府的前面，这个其实它叫做 Super，Everything Super， 如果 Kartoffeln Super， 如果加 Brot 的3块，加 Knoblauch 不知道是什么，3块5，加维也纳98年那时候。太阳从那边来，我现在这样拍。市政府正在整修 Rathauskeller， 这个在1689年到1969年建过，大战的时候可能有毁掉，再重新。这个雕像，这个建筑很有关系，或是这个，它是Otto。1602年到1686年，要查一下。是整个的 Marketplatz， 今天是礼拜5下午，早上营业到现在已经快。然后刚才那个是一个 Magdeburger Reiter 黄金的这个是 Magdeburger Reiter 骑士，这是 Johanneskirche。2个尖塔，一个不太一样的颜色，一个是褪色了吧，没有再漆。
就中间的部分比较特别。这教堂侧面看起来比较壮观，那边都是绿地。Johanneskirche 的后面左后方那边过去还有有3个教堂，这是 Rathaus。前面这个应该是古老的部分，在战争的时候有保留下来。 后面很可能是新盖的，下面有2个铜雕像。歌德的像 ，Goethe。 在德国，他是非常被尊崇的，到处都有他的像。入口在那边，很显然是1999年才改建好，都是新的，水泥味道还有的都还没有做好。教堂的外表是大概已经恢复原来的样子，可是里面还没有办法，里面都毁掉了。 现在这里有很长的桌子，好像是开会用的。哦，这个都还要再修建。这还拿了一把剑，这是Johanneskirche在建的一些情况，一些毁坏的部分，现在大概要重新建的一些情况。 1945年以前的事情的情景。This gives you a good impression. This is a station that you see. This is a station. Yeah. Here you arrive by train. Yes. And this was complete. And it is until the university and. Johanneskirche 的建的情况，94，纪元94，940开始。94年一直到每一个年的人都会留下来。In World War II, the Thursday is also. Thursday also. 1999 11月2号是庆祝它已经盖了，是吧？这个应该也不是新的，不是旧的，看这个是新雕的感觉。它这个还不是最高，但是可以看到 Marketplatz， 这里也看到洞，还有易北河。 下面的汽车，哦，又爬了50个，今天这个大概也有200多个。我这2年锻炼成为爬梯专家，哦，好累。前面有3个教堂在一起的是 Petrikirche。 还有2个哦，那名字很难记。这个教堂的尖塔在旁边一个，我们现在在的是另外一个。这是 Rathaus， 那它原来是口字形。一上来以后风很大，又冷起来了，哦，全身是汗。 这一带是最精华的。这个河边也有一个公园，有喷泉，有花园，有花圃。Da wo jetzt schon die Gebäude ist,
这边有一个这个像是贝壳的形的建筑，不知道是什么建筑。远远看很醒目。马德布最宽马路，也是最大的购物街的地方。那天气有一点点喷雨。如果我今天不从这里来，到汉堡跟布雷梅是大雨。看了那电视新闻讲，还好选对了。